然后你挂机挂太久了。嗯，站着浪费了两天，不行啊。他爸回到标题吗？刚刚有被一波吗？对面被一波了，直接秒杀。会跑快打六吗？快打六要花时间练，不然没有时间练。Rune Factory 3，这么想见我了？达利亚还想继续跟我逛森林。我想喷个香水。请帮我喷个香水吧，今天推荐的是花香味哦，来香香。小多很可爱对吧？还蛮可爱的、啊、嘿嘿嘿嘿，这个女人怪怪的，味道好香哦。那个女人觉得有点怪怪的、啊、剩下的三个艺术品在哪里呢？金哈哈桑艺术，哎，艺术品，这个是烈焰太阳，是一个火精灵的少女，后面的是黄昏猫咪，还有两个作品。刚那把赢了吗？赢了赢了。这是大烈焰太郎，是讨厌牛奶的火精灵少女，喜欢自爆。哦，是哦。还有一个，该不会在我去不了的地方吧？没有洛克人吗？今天请没有洛克人。有没有喜欢拔头的雕像？市面上应该是有吧。哎、欸，高丽菜好爽。哎、欸，原来是有免费的高丽菜哦。早说，我不早说，我还去种菠菜。这个桥啊，这是彩虹桥啊，都逛完了，受益良多呢。艺术真是难懂的。哦，宝石，哦，蓝宝石，哎呦，三种宝石。他其实就是想找我约会的。看，把骷髅丢掉好了。身上真的太满了，这宝石一颗1100哦，我也不是说很缺钱。这颗蓝宝石，宝石的语言为慈爱。卡琳，宝石，他很喜欢宝石呢。都市被称作不夜城，一定可以一路玩到晚上哦。四天晚上都要工作呢，一定是这样。卡琳，你猜的完全没错，一路工作到早上。生命救援急需协助，这个好像是有什么会爆炸的药剂吧？
下雨天它就会变成人雨耶，来送你高丽菜，帮我把这个交给 Pico 啦。这个液体是什么呢？我不小心配错了药，帮我把错的拿回来。之前给他的喝下就会爆炸，这个其实之前解过了，那一次不小心断线了。 Pico啦，他那个药喝下去可以长高，之前的药喝下去就会爆炸哦，小心哦。这个危险的药，超级营养药，直接给他吹嘞，好喝。 夏天穿泳装很正常，这有人夏天不穿泳装的吗？有种不好的预感呢。这样 Pico 啦就不会爆炸喽。马里奥要爆炸了。 哦，哎呀，哎呀，那也没有办法啦。马里奥这种天然的地方也是很可爱，也是有很多人喜欢的。什么都没学到呢。嘿嘿，那也没办法喽，不小心配错药了。 Pico 啦，这个感情怎么样呢？4颗星，身体完全长不大，其实年纪已经很大了，要来打一等的啦。得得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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 真的，要是那一波我回家就好了。You sure die！ 维哥真的是神，还好有你。这个二楼，哎，二楼真的有隐藏商人呢。游会小哥哥，我们是第一次见面吧？日本来的商人啊。哎，你有卖些什么？ 年地毒球棒、竞技用的球棒、重盾牌、竹笋饭、裂地冲击跟杂草，好像没有什么有用的东西。没穿泳装，他外地来的，比较冷哦。啊，夏天也要结束了，泳装季也要结束了，我去看我的菠菜长出来了没。 身上好满哦！哎！こんにちは。
竟然收我2000块！你这个，这海龟怎么抢？怎么可能？杀鸡！对，感觉海龟有点太猛了，千万不要遇到。对哦，我现在还有被动收入哦，我有在那个弄牛奶。这菠菜这样是长好了吗？财富自由，其实算是财富自由了啦。只要每天把我的牛奶做成冰淇淋，哎，每天这里都会有2份牛奶。哎，他们怎么都没在工作？该不会没牧草了吧？23个牧草，还有啊。来，先做生鱼片。这个好像蛮难的。OK。做沙拉。用煎的不行，我相信我的刀工哦。我看看牛奶是用哪个、啊？牛奶是用搅拌机做的。哎，不对，我那不是要做这个，我是要做冰淇淋哦。冰淇淋感觉是最赚的。没有永灵刀也切得出来哦，看的就是刀工啊。哎呦，奶油比较赚呢。呀哒！菠菜应该长出来喽。卡琳有事情想找我。冬云的惩罚委托为什么会到这里？多纳想去采矿石。卡琳最多最近很多事情要找我。哎，怎么这么早起？今天什么事情呢？我现在就想要感冒啊！请你让我感冒。第一次看到他这么认真，那要怎么办呢？要找医生哦。那怎么样才能感冒呢？夏季蔬菜比赛啊，明天是夏季蔬菜比赛啊。我有一手高丽菜。面倒くさい。虽然说不是我自己种的。面倒くさい。哎，鸡蛋还在。现在蛋好像随便拿了。我田都是怪东西，种田的那些家伙都不认真种。
嗯，菠菜可以采收喽。哦，采收完还会送种子。有哎，他感冒嘞。 比较高级的菠菜呢，中毒了，跟感冒其实是一个意思啊。来，师傅，我要送你。最近没怎么钓鱼，身上的东西越来越奇怪嘞。 好，找医生问一下，要来一颗药吗？你想要染上感冒试试看啊？哦，没有感冒过，做出药效跟感冒药相反的药就可以咯。不愧是马里欧呢，请你们去收集这些材料：黄草、紫草、葡萄加米饭。 又是我，还是螃蟹加柿子，螃蟹加柿子是不是也很有料？这场打阿雄哦。 好啦，怕阿雄看起来我的石头人，石头人要变呢。看起来我的木魂人是该登场了啦，传奇木魂人。 他刚刚说什么？葡萄米饭，然后黄草跟什么草？黄草、紫草、葡萄米饭。米饭。葡萄。葡萄。 葡萄可能就小夸麻烦哦，我从来没有看过葡萄呢。葡萄是什么啊？从来没有看过葡萄。它在秋天山谷的树上，秋天的果树哦。我看一下哦，水果都只能在外面找到，是不是？ 我从来没有看过这里有果树啊，我去不了、欸。欢迎来到英雄联盟，要动不了了。 应该是没有那么容易动不了了。我看一下，收集葡萄、黄草跟紫草。好，乌龟。这个东西会掉葡萄，哎、欸，真的，它名字叫葡萄怪。 多娜怎么一个人来这里？很危险的。送你火之结晶。こんにちは。こんにちは。我不想思考明天的事情。
多纳活在当下，持续的给田地浇水。我想想啊，还有什么啊？黄草跟紫草是不是？因为有卖魔法，我有学啊。黄草跟紫草，我冰箱好像有一点库存啊。我冰箱其实有很多库存的，可能能冰的都拿进去冰吧。紫色的草是很少见的。该扩一下我的冰箱了。要是顺利感冒的话，他还要传染给我。先不要那么冲动，好不好？需要黄草，欸，这样就备齐了。好，马上开始准备。欸，这里是没有办法做这个药的。你知道煎煮是什么意思吗？当然啦，我料理大师啊。用热水煮。我们要用血冷却磨碎的药，让它凝固。哦，原来如此，我完全说对了。冰之河畔，这里可能有点冷。还要再一下子哦。我以前还算是有点勤劳的呢。完成咯，他已经冻僵了。哦，其实根本没有那么冷呢。哦，他是魔女啊，毕竟你穿比较多嘛。卡琳已经安详的离开了，药没有发挥作用，但是他已经感冒了。为什么你会变成这样呢？都是妈妈的错啦。为什么想要感冒呢？我听说最近很流行哦。哦，都市现在很流行这个哦。确实，流行也不一定是好事呢。完了，阿Z也中了，脑袋有点昏沉。你也跟上流行了，太好了，再送你一个回礼。感冒药别吃了啦，有用欸。哇哦，葱的种子哦，冬天才能种，占我的格子。比冬天还久的嘞。能不能帮我找找失去下落的魔物？好，西亚，我来帮你了。我听说阿 Z 有在进出森林。嗯哼，
我正在寻找一只 Moco Moco， 不是一般的。当时有一只死掉的 Moco Moco， 我把它搬到了房间，照料了一整晚，没想到它逃走了。它有什么特征呢？它是金黄色的。你有什么头绪吗？一点头绪都没有哦。好，我会努力找找看的。毛茸茸的嘛，冷静。听起来很像是我。先变身。我还活着。一帮毛卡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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那天的 Moco Moco 来了，他充满活力的样子真可爱呢，好想抱抱他哦。这个是很会长，请你收下。很会长哦。很会长有什么用啊？能喝吗？可以让生长的速度变快。我要金克拉，来出货了，确实没有什么机会用到。马卡，来看一下猫头鹰，帮我教训凤梨，有没有人帮我撒一些很会长呢？早说，为什么又不早说？那是我的宠物威尔。他喜欢什么？我不知道他喜欢什么，他帮你送你鸡蛋。他更喜欢的是点心哦。一起去哪里走走吧？如果带他去人类的村庄会发生什么事啊？还有一个魔杖。他不愿意去人类的村庄了。现在我的主线好像是要去扁什么来着？好像是要去秋之森林扁什么？哎，大哥怎么在这里？莫克，原来我们变回人类了。我看一下，明天有比赛，那怎么办？我只好用这个高丽菜参战了。好，来吧，比赛！我春季蔬菜大赛可是冠军哦。用牧草哦，有想法。我这牧草种很久。觉得这游戏平常还是多钓鱼的好。我觉得这个破钓竿好像可以拿去丢掉嘞，这个钓竿其实很占空间嘞。这是几等的牧草了？现在好像是八等的牧草了。有感情的是这一根初学者的钓竿了。
哦，好料的。这个应该是鱿鱼啦。大哥的湖有很多钓竿，这我是没有什么头绪呢。蓝宝石，结晶类的东西好像已经没有嘞，这个地之结晶了。今天就要跟我们用心种植的蔬菜说再见了。南瓜，你们家有南瓜哦？哦。是蔬菜大赛，但不知道为什么大家都聚在这里呢？来，送你紫宝石。我也差不多要去参赛了。这鱼怎么越来越难钓了？多纳的好感哦，都蛮高的啊，我跟大家感情都很不错。最近也想跟马里奥还有 Piccola 都培养一下感情，我先拿我的高丽菜去参赛。以作物等级、天数，还有是否为当季的蔬菜，请你把蔬菜交给我吧。是的，来咯，要开始审查最后送到的 GodJJ 的高丽菜了。不是当季的作物呢，这作物长得很好，你每天都努力的栽培啊，品质不好也不坏。结果出来了，冠军就是……哎呀，不是我呀，林博。我还安慰讲，哎，他会把高丽菜还我。学会做乌龙面的，我没想到他这么会种菜哦。我的浇水器坏掉了，拿去吧，兄弟，麻烦你送货给客人，谢礼很丰厚的。大哥这么照顾我，但你这个任务我好像知道是什么，有点难度。好像是要抓银乌贼，很难的。来，新料理，一人先吃一个。哇，剧毒红尊生鱼片，这么赞的东西哦！给大哥吧。哎呦，大哥很喜欢这个哦。哎，药还喜欢咖喱哦。跟我来，我要去采矿石。好啦，啦啦啦啦啦。走，我们去采矿石。我写的信你看过了吗？今天要去防风之丘。上面上面挖个溪谷的防风之丘，那在哪里啊？好像有去过了。
这个是多纳的日记吗？啊，我只是不能看吗？这日记写出来不就是要让人看的吗？来送你咖喱粉，我咖喱咖喱粉送你黄金。哎，加基也在这里。哦，多纳也跟你在一起呢。现在武器店就是空城计了。你们在约会吗？没有啦，乱讲。库存快要没有了。哦，好像是这个样子呢。那收集材料就交给你们咯。明天的晚餐我要吃咖喱乌龙面哦。是说谎的味道，有人在说谎。那是家鸡最喜欢的食物。走吧，我们去采矿石。他说要去一个什么地方来着？硬空之水、风纹之洞、流风之谷、飞风之谷。到底要去哪个风之谷呢？幻风之谷，感觉走一走就遇到 BOSS。 啊，多纳被打倒了，救一下救一下。建议尽快的穿过这些怪。嗯，这样应该就足够了吧？猫靠！唐之前冰原那一只呢？看起来很喜欢多纳呢。不然多纳，我们今天去狩猎摩扣摩扣吧。差不多该回去咯。哦，亮了一下。那只摩扣摩扣竟然有传送门。身体不受控制，完了，我要变身了。啊！呼，刚刚的光是怎么回事呢？奇怪的感觉已经消失了。多纳怎么了？摩扣摩扣怎么不见了？今天我送你回家吧。我心中的野兽已经跑出来了，早点休息哦。哇哦，一堆宝石，好爽。这个锻造店怎么常常是空城计啊？哎，今天是那个吗？呀吼！好像今天就剩狸猫没有处理了。
到处跑不用工作，我每天工作的可辛苦了。虽然是乡下，但我也是很常工作。哇，怎么有那么多好东西？那花哥怎么突然跑出一堆2800的寒冰魔杖？蓝宝石戒指。我决定带马里奥去练个等级。来，跟好我，大哥带你练等。我捡到技能，我只能说都没有我这个好用啊。身上又开始有点满，可以试试看魔杖吗？也是可以试一下啦。我来看一下魔法哦，魔法看起来太烂了吧。喷水，你知道爱情的，距离还蛮远的哎。好像是一个还不错的武器啊。马里奥又死了，没事啊，我带他高速练等。其实这个游戏蛮难升级的，我打很多怪都不太会升级。刚才有捡到技能，刚刚捡到的好像是一个废招吧。星辰跃起，疾飞技，我发现马里奥那根也是魔杖。哼，水属性两倍，不妙了，不妙了。要医药费两倍了，快走！哇，好像突然不需要长枪嘞，打王再用长枪好了。原来我有装饰台哦，装饰等级零等。怎么制作啊？红宝石放在看，敲一敲看会变什么？这还有个手环之类的，是不是？完全没有任何的，完全没有任何的这个配方，有点麻烦。棉花哦，棉花可以练是不是？
招募患者。哦，马里欧需要一个患者，我来了。看医生游戏哦，我等你很久了，阿 Z。今天请你把病患带来医院。新的药可以治疗各种症状，眼睛疲劳、肩膀僵硬、腰痛，什么都能治好。哦，请你找一个实验对象过来。嗯，阿妈，你腰痛吗？那个药是不会造成生命危险的哦。我去哪里找一个刚好腰在痛的人呢？医院最近推出了新药哦。没兴趣啊。冬云小姐。那真是令人同情了。谁腰痛啊？有没有人刚好腰痛啊？加基，看一下好了。有一个可疑的男人来到了镇上，感觉很可疑。最近我好在意尬的 JJ， 今天跟尬的 JJ 说话了，聊得好开心。我还有，加基，你腰痛吗？老实说，我刚好有点感冒呢。不过我今天完全不打算去哦。加基，送你这个啦。ありがとう。去一下吧。我看找那个好了。卡琳。现在的话可以免费看诊哦。你要忙工作，那也没办法。我最喜欢这种亮晶晶的饰品了。哦，反正我现在也可以自己做饰品了吧。达利亚，你有没有刚好腰在痛呢？刚好我也在找新的模特兒呢。你腰痛吗？绝对是找不到的哦。看起来只能找 Piccola 了，小妹妹。你也不喜欢医院了。马里欧做的药哦，是哦。大哥，你有没有腰痛哦？我腰痛并没有一点难受。你腰痛吗？去找我姐姐好了。你腰痛吗？学一点装饰配方好了。拉斯库你可以，拉斯库那大家是抢着要的。小盾牌，青铜盾，记忆吐司，没错，吃下去就可以学会一点东西了。这个人鱼不知道有没有腰痛。到了啊，西亚，
一定肯帮忙的吧？你很健康哦。我有只腰带痛了吧？你腰也不痛，那是麻烦。哎，别哭啦，哪里走？你被玛丽逼着做实验对吧？我也常常这样哦，明明是一般的感冒，却吃了各种各样的药，还会往我身上打一支超粗的针，让我全身开始发抖。这么凶哦！多买一点白饭好了。索菲亚，腰痛吗？他有空一定会去啦。完了，整个镇上都没有人腰痛哎，这可怎么办呢？大哥，大哥，你最挺我了。こんにちは。こんにちは。いらっしゃい。不用说出来，我非常了解你的心情。是医药的事吧？也算是他的事。感谢春花的600元，又要去抢门票了。好，先给大家听一首歌，我来去尿个尿。春花最近比较喜欢这一团哦。回来咯，他好像很常唱这一首，Fire！ 散啦！还要给每个人来一个特写。
嘟嘟嘟嘟嘟，只要敢对我妹妹出手，不管是谁，我都不会饶恕，你懂吗？什么意思？大哥，你什么意思？你拿剑的时候用的是二刀流吧？如果是用钓竿，我可以同时使用18支哦。啊？大哥可以同时使用18支钓竿哦。钓鱼的路还很漫长的。海泽，你腰痛吗？最近肩膀酸痛很严重啊！哎呦，我听说最近有一种非常有效的新药，正在医院哦。啊，是诈骗啊。好，已经找过一轮了，大家都不想来呢。来，吃下去吧，我没病啊。他要干嘛？你不要！啊！我被突刺啦！这里是……你醒了呀，大树少年！啊，我被打了一针哦。我已经做好了治疗措施，你应该可以起来了。没事，你一定要记得反省啊！哈哈，下一次一定会帮你准备回复魔法的。然后个 BB 血 ，BB 血。好，把那穿起来。如果这次加上铁锈还有牧草，铁锈还有牧草哦。铁锈跟牧草那也都是不错的。这是走路会啾啾叫的那种鞋子，哎，真的会叫哎，这个鞋子。啾啾鞋，这个很赞呢。集合，晚上6点之前10万火急。大哥承认我们去约会了，哦。彩虹的梦真是虚幻呢。一号要跟我约会啊，可是卡琳也在叫我，阿班先跟一号去约会，大哥认证的约会。来，今天我们要去哪里约会？终于可以去西钓喽！取得大哥的同意，我们要去山顶鸟居。好，走，钓大鱼。还有大哥陪同吗？我上次已经向大哥证明了我的实力，心动动钓鱼人家。这不在山顶吗？什么地方啊？这里的比钓很烦呢。大哥的妹妹，那当然是得好好照顾一下。感觉快要走到 BOSS 嘞！咖喱肉包哎、
耶、yeah, ，钓鱼，上钩喽！我今天怎么都钓不到啊？但我很开心哦，因为有阿 J。只要跟一号在一起，我就很开心哦。一号，你真可爱呢。哦 ，Rainbow。不知不觉出现了彩虹呢。要是时间就停留在了这一刻。哦，有鱼上钩了，大条的。哇、哦，大条的来了，钓起来了。他就是这个瀑布的鱼大王，要好好的把他带回去哦。我原本也是这么打算的，但我要做功德，我还要再跟他交战一次。其实是我还想再跟一号来这里呢。今天玩得很开心。完成委托了，咖喱肉包，谁要吃咖喱肉包？外卖，外卖，咖喱肉包。达利亚好像喜欢咖喱肉包，是不是？好 ，OK， 好像已经送过了。今天的任务也都解完了，该找个人出去练等了。只要在西亚连斯之树告白恋情，就不会开花结果。他想去河川看看呢，想去河川看看哦。但我要去打狸猫哎！来了，我带你练等啦！我带你刷等。怎么样？这刷等速度，大佬带练。不过我自己练等真的是超慢的。我好像得去更高一级的地方练。这个邪恶的狸猫。不好说，用这个可能。不一定能打得过。哎呦！啊！没有给他咕噜咕噜的话，果然还是不太行。我要泡澡了。它的强度真的是很随机啊！
他这个情况下不知道到底有多少血。最近也去找一下 Piccola 好了，没怎么跟他，没怎么跟他当好朋友。新技能玩，新技能不着急啊。这也怪很猛。我觉得现在秋之迷宫差不多适合我了。把索菲亚讨厌的东西交给陌生人，然后再请他拿过去。嘿嘿嘿嘿。秋天快到了、欸。怎么变成用魔法了？我突然打到魔法了。开了两个铜矿就可以制作出这个炼等，用毛线球很好炼，是不是？那这个毛要哪里来啊？这毛可以买吗？我想做那种装饰品，我想把宝石装到那个手环上面。哎呦，索菲亚怎么还在？他还很有精神呢。洋葱修行，达利亚的彩虹之梦。毛好像就只有这里会掉哎、虚幻的彩虹之梦，今天想麻烦你陪我聊天，可以啊？你有梦想吗？聊天室你们有梦想吗？我想要建造一座塔，比西亚连丝之树还要大的塔。我要把世界都收到我的眼底，整个世界啊！他要盖世界最高的塔，那是我将来的计划呢。啊？我说了什么？先找一万根木头。其实要先来个二十根哦，二十根是不难的，我家里有。感觉有点久没做生鱼片了，刀工可能因为开始下滑了。身上真的好满，全部拿去丢掉。锤子不拿来采矿，那个可不是拿来采矿的锤子。虽然说不定也可以采。我是伐木大师。
他的性格好像那个，好像高木同学。还剩下四根，这样就全凑齐咯。塔的名字就叫 GodJJ 的彩虹塔吧。哎呦，他怎么突然抓住我了？下次换你分享梦想给我听吧。我白金，我钻石，我绿宝石胸针，钻石。宝石的王者，宝石的王者，我决定自己拿来用。放上钻石，22%，成功了，寒冰魔杖。绿宝石胸针呢？这么好的东西哦！反正失败了也不会爆掉，很削。现在要怎么做出一大堆的这个戒指呢？感觉该来学会做这些饰品赚钱。只有做料理的时候失败会爆掉啊。大哥不灵修行，好想吃点小东西哦。好了 ，Pico 啦，我来帮你啦。哎 ，Pecola 想吃什么？这有上等米饭。我现在肚子好饿哦，三份米饭，还要再吃三份哦。吃饱了，这个就送你吧。这罐什么很会长密药，算有用吧，一天吃四碗差不多啦。会吃的女孩子也是很受欢迎的。结晶嘞！我们去流星沙园吧。流星沙园哦，流星沙园在哪里啊？这里吗？哇，好壮观啊！搞不好它会一直到世界的尽头哦。哦，世界的尽头。林肯帕，要不要我们在这里休息一下？你有考虑过结婚吗？我觉得不结婚比较好吧。我还有一个小孩哦，我都不知道哎。没有啊，没有啊。你没有想过要跟谁结婚啊？
多纳呢？多纳有想过，他的这些喜欢什么样的女生呢？我觉得正常一点的，正常一点的吧。你老实回答我，你觉得我怎么样？摸个头吧。他今天很开心哦。我也不方便再说什么了，摸个头吧。我有人路过，刚好有人路过。要来大佬代练了。其实他不用蓄满就可以发射了。原来是两段式的、左边这里是特别的好练、来，多纳这个结晶可以给多纳一把好武器吗？是得送武器给他的，换这个手套给你穿。他这样会穿吗？送完他就会穿起来。好，多纳，你先回去吧。哎。你不是要回去吗？怎么还是跟着我？差不多了，要秋天了，夏天结束了呀！秋天有什么活动？大胃王比赛！希望你能听听看我的想法。卡琳也在找我哎。我先去处理狸猫。应该好感度应该是都很高了啦。Pico 啦，还有马里奥比较低一点。佩露夏，我这么认真的，这么认真的送他鱿鱼，还是这么低哦？不行了，太多天没有钓鱼了，我真的受不了，我一定要钓鱼。好料了，加水饺。超级失败作品，吐司。艾丽草。界面跟牧场差很多，这是重置版，但这一代确实是不错。今天好像是抢的狸猫哎，哎呦，真的很强，真的很强。有机会打赢了、
哦，狸猫拳。奖励应该是一样的、啊。打恐龙，恐龙会重生吗？哎呀！哎，这魔杖打 BOSS 是真的不行。钓鱼啦，钓鱼啦！好久没有看到有穿衣服的伊奥了。原来是水手服哦。你有在下厨吗？有啊。走，我们去做生鱼片。做生鱼片，我可是高手啊。卡琳，哎，今天好像有事情要找卡琳。大条的煎鱼，原来是初学者钓竿，完全不知道怎么做更高级的钓竿了。胡子组，哎，OK， 秋刀鱼的生鱼片会好吃吗？理论上应该都是不错了。面包吃一吃，面包吃一吃，只能说那个面包里面混杂了很多东西啊，都吃不到我要的。好，回去切生鱼片。通通切成生鱼片。煎鱼也是切成生鱼片。青花鱼也是切成生鱼片。很少看到青花鱼生鱼片的。我在外面也没怎么看过。强化一下好了。看一下有没有什么好素材啊。海鲜焗烤饭，好，今天卡琳要找我嘛？传说中只要西亚莲丝之花盛开，就可以实现愿望哦。我想睡上一整天，伊奥你先回家吧。要不要去普利贝拉森林的花田？嗯，我没有接到那个任务吗？今天已经不能接了，为什么？我今天接了什么？我刚刚竟然又把它取消掉，才
材料用完了。还有什么普拉贝利森林的什么挖个地方？那个花田哦。哎，他怎么会攻击啊？拒绝求婚，谁跟我求婚？多纳只是想问问我有没有想要结婚而已啊，他只是想了解一下。大家也会这样问自己的朋友吧？阿Z，你做什么事情的时候最开心呢？耕田的时候吧。农作物每天都会一点一滴的长大呢。你有什么想做的事呢？结婚之类的，也许能考虑一下呢。你也想结婚呢？还想嫁到大都市去吧？假如对象是阿 Z 的话，话说回来，为什么你想结婚呢？就可以不用工作了。嘿嘿嘿嘿。めんどくさい。看看最近有什么委托啊？我的浇水器坏掉了。西亚的浇水器坏掉了。各式各样的选项，那都是有的。以后会出现彩虹哦，我要把 God JJ 的邮箱涂成彩虹色的。放心啦，我每天都会去解，先去泡个澡好了。呀吼！乌贼的生鱼片，秋刀鱼的生鱼片，他们最喜欢。大家喜欢的东西，我可是记得清清楚楚的。才能结婚吗？这个名单里面的全部都可以啊，这一代很多哎，十几个吧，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十一十二十三十四十五十六十七十八十九二十二一二二三二四，二十四个，有二十四个呢。大哥也可以嘛，那当然是没有问题的。来，送你菠菜。我刚刚干啥来着？我刚刚想去秋天的那边看一下。对，浇水器，有人说浇水器出问题了。任务目标原来在地图上有一个点，完了，他好像要去洗澡。
没有，那个是路人。哦，刚才少了一个，还有一个是这个旅行商人。毒剂爆裂魔法，爆裂魔法哦，提高智商。我觉得爆裂魔法感觉不错。Explosion！ 那我得凑点钱。打一点奶油出来，一个高等的，一个低等的。也只缺一点点钱了。他这么早就来了，我以前看他懒懒的，怎么今天这么早就来了？我想讲啊，我还没找到那个要处理浇水器的人呢、欸。拉斯库怎么那么挑食呢？我不喜欢喝牛奶，难怪这么矮啊。艾丽莎这个服装的是有点浮夸的。我要制作可以衬托出穿衣者个性的衣服。来，这个草送给你。完蛋啦，这个人到底在哪里？哎，找到了。我最喜欢的浇水器坏掉了，我以前的浇水器还给它取了名字，我也给我的钓竿取过名字啊。让我来成为你的浇水器吧。我来送你一个新的浇水器。虽然这个我也是很有感情了，但是送给你吧。这是非常划时代的浇水器呢。这个是爷爷的回礼，你就尽情的浇水吧，饭团。那个也跟我很有感情哦。等一下，卡琳要我们去集合哦。距离大胃王比赛还有一阵子。结婚哦，结婚都是看缘分的啦。伊奥有事情要跟我说，多纳也有重要的事要跟我说，哎，这么刚好。是卡琳在找人，卡琳说集合。在哪里呢？下雨了耶，这他也太早起了吧，早上六点在这里。早安哦。
我已经反省过了，这世上并不是流行就是好事情呢。我不该想要去都市的，怎么会为了想要轻松的过活而去他乡呢？这样已经本末倒置了。我要把这里变成都市啊！这么穷的一个地方，我要在这里贩卖都市的商品。我已经做好准备咯，来，去找我妈妈。我想要一个店面，一个店面哦。那先等我每日任务处理一下。面倒くさい。这些鱼越来越难钓嘞。没有新的钓竿，真的要 hold 不住了。好钓的还是春天的那些啊，反正假宝宝六个月。哦，这里变秋天的鱼了，难怪秋天的鱼那么难钓。很难升级耶，那锻造等级怎么搞啊？而且我这个初学者钓竿已经是15级的高级货。敲一点长枪好了，他其实已经是高级货了啊，是不是忘记买昨天那个爆裂魔法啦？完了，下次遇到不知道什么时候了。看一下，这三个人好像不一定会出现的。没有办法 ，Explosion 咯。我觉得锻造最难练了，锻造耗的能那个体力超多的，材料也耗很快。我正在工作啦。懂了吧？我没有偷懒哦。哦，这家店就让给我吧。我要贩卖都市的商品。哦，也是会有旅行的人过来的哟。让我们寄卖商品吧。只有一天也好，我也想当店长啊。发烧了吗？好吧，你就做到满意为止吧。阿 Z， 接下来就交给你了。帮我去找多纳拿商品。多纳哦，おはよう。おはよう。多纳最近有重要的事要找我。惊人的铁血。卡琳呢？卡琳在做什么？他在准备开店。
这个真的能卖吗？都市人最喜欢这种垃圾了。不管了，赶紧上架。哦，是这个样子哦。这一件是艾丽莎送你的衣服吧？独一无二的商品呢？他竟然愿意把那件衣服拿出来卖。没有客人了。乡下的杂货店就是如此的清闲了。看来我去帮他拉一点客人好了。卡琳看起来好伤心哦，该怎么做呢？哦，那是马祖莉，他们是想要隐藏身份吗？嗯，不请人宣传果然是不行的呢。你看我孙女啊。哦哦哦哦，好，我们帮忙宣传一下。听说杂货店有在卖奇怪的东西哦。哇，那真是有意思啊。我觉得还是找这种旅行商人才行。おはよう。ペコラ也不想要、哦。来了，吃饭啦。ペコラ只想吃。おはようさん。おはよう。おいでやす。サクヤ。同样是第二代，没想到出现了劲敌呢。好，我一定会去的。冬云小姐，只要跟女儿有关，小海就很好说话呢。大家都这么宠女儿哦。再多推广一下吧，多纳，以我们的交情，帮忙买一下吧。加鸡，好，加鸡，他说有空一定去。人鱼。想吃乌贼呢。说到不可思议，有一次泡澡的水很冷，好像是因为我忘记开火了。好，他要去杂货店了，来，乌贼送你。大哥，大哥这个身材还是包不住啊。有一些罕见的东西哦，饰品跟衣服啊。我的妹妹有点太可爱了，这样会吸引很多苍蝇的。到底该怎么办呢？こんにちは。こんにちは。我感觉 Rainbow 说不定会蛮喜欢的。Rainbow， 杂货店在卖不可思议的东西哦，很好，他听懂了。感觉宣传的差不多了吗？刚才真是谢谢你了，
我的女儿以后也要麻烦你咯。好的，我去找艾丽莎好了。他实际上其实不想拿你的衣服来卖呢。还有谁没找过呢？ Mario， 我那些菠菜跑哪里去了？为什么菠菜不见了？杂货店有一些奇怪的东西哦。好，看来找到人了。菠菜掉在地上，掉在哪个地上？这里真乱了。哭啊，菠菜不见了，我真的去找那个好了，高丽菜。还要再推广一下，还有谁没推广到？小妹妹。那个小妹妹嘛，花店的小妹妹，阿嬷哦，阿嬷还需要推广吗？阿嬷刚刚都已经，阿嬷刚刚自己都偷偷在推广了。跟花店的小妹妹说一下，莫妮卡不想要奇怪的东西。帮我喷一下香水，今天亮晶晶的味道哦。好，他有空一定去看看。こんにちは。こんにちは。哼，跟我没关系。真是个顽固的老头。再多推广一下，可恶，还有谁没推广到？感觉都找过了。厨师哦，哦，厨师一家好像还没走过。こんにちは。いらっしゃいませ。是不是鸡块呢？何にいたしましょう。在想要鸡块哦。装饰品跟其他的东西分开了是很麻烦。这个每个等级分开超能变种。气石跟石井烧。料理实在是太多种了啦。玉子烧。那确实值得去看看的。光是生鱼片就已经多到一个不可思议了，这么多的鱼，再多推广一下吧。完了，还有谁啊？感觉都推广完了。索菲亚哦，索菲亚不知道今天跑去哪里了。好，在澡堂哎，动物村应该是不太可能会过来。哇，索菲亚刚好在洗澡哎，麻烦等他一下。啊！嘟嘟嘟嘟，我是个绅士啊，绅士就是要懂得等女孩子。哎，你怎么说啊？おおきに。こんばんは。こんにちは。いいえ。宣传的都差不多了。木头竟然是不行的。
那看起来还是得送这个。好，回杂货店看看了，怎么样？啊，这好像有一股很香的味道呢。好多客人来咯，没有卖出去呢，这么可惜啊。好像该关店了，那也没办法。索菲亚来了，直接拿走了。哈哈，卖出一个了，多娜也来了，还好我跟大家交情都很好，大家都肯来捧场。妈妈也来了，这个也要买，这个也要买。那是艾丽莎给卡琳的呢。来，帮我结账吧。买不买那是客人的自由，我就买这个奇怪的石头吧。你看我干啥？我也是看了不少好戏呢，真的可以吗？速速率，我一个880块，没卖了。速速钱。秘密的药，马里奥还有一种秘密的药。今天做了新药，来，先请你喝一杯茶。是什么药呢？会长大的药哦。遵命，女士。啊？我被控制了。把人抓过来，佩科拉在哪里？佩科拉在吗？他说他感受到了一股强烈无比的恶寒，就出门了。我的嘴巴好像会自己说话呢。拉斯库说不定会知道，那拉斯库又在哪里呢？哈哈，佩科拉，找到你咯。难道是玛丽特制的神秘药物？抱歉了，佩科拉，为了我的玛丽哦，
你牺牲吧。说不要就是要哦。哈哈，看来你把他抓过来了。科学的发展总是会伴随着牺牲。来，先喝一杯茶。来，阿 J 你也来一杯。我都做了些什么可以让性格反转的药，你就会变成暗黑版 God JJ。 我已经动不了了，这次是麻痹药。要开炮了。已经不知道是第几次了。哎呀，两位都还活着呢。没事啦，活着就好了。下次一定可以做出万能药的。啊，背景肯定，他们这一家可是世界上最伟大的魔女，毒粉。希望我隐居之前，这家店还能继续营业。我的生日。写在你的日历上了，是春天的24号哦。啊，偷偷的写上去了。全速前进，想去看彩虹哦。哪里有彩虹呢？Rainbow， 哦，天空是那么的彩虹呢。要不然我们休息一下吧。你有没有考虑过要结婚呢？好像最近有很多人问我这个问题耶。这个好吃吗？确实是有甜甜的部分呢。是说天空真是漂亮啊，和我比起来哪边比较漂亮呢？你竟然认输了，这个天空迟早会成为我艺术的一部分。不管你跟谁结婚，你都不允许辞掉助手一职哦。还是你来成为我的助手呢？只能说现在跟大家感情都很好。索菲亚也来到了吧，其他人都快满了呢。嗯，索菲亚很常在那里出现的。克鲁鲁法有4点。啊，时间嘛是已经差不多啊。哦，多纳跟伊奥都有事情要跟我说，好麻烦哦，好难处理哦。
我只是希望跟大家都当个好朋友。竟然存个档，哎，几等啊？你不去扁怪等级，我蛮难提升的。虽然一直睡觉也是会变强了。还有一个这个睡觉升级模式嘛，OK， 来跨可爱 ET， 水上走的鞋子哦，差不多该来处理一下。主线还没怎么进展呢，一直没去扁怪。那感觉靠狸猫赚钱也是有极限的啊。主线其实也前进不少了啦，上一次打赢那个大恐龙，再来要去秋之迷宫的样子。欸，打龙骨赚钱，龙骨很穷呢。收工。